心理上就是这个声音接受不了呀。你这个冬天日常调试，你如果刚开始用的时候，你肯定要经常去看。然后你就在厨房里，厨房空间又小，然后你经常听到这个声音，你买的这个产品一直使用它，一直都有声音，我心里很膈应。这台燃气锅炉是德国威能牌的，机器下方是个开盖的设计，盖子打开合上的过程中会出现一声异响。江女士这套房子在杭州萧山，她说2020年找杭州金域暖通设备有限公司做了一套威能水地暖系统，总价18650元，燃气锅炉包含在内。上个月送到安装，调试中发现了问题。现场来看过，现场跟我，对，他就跟我说我帮你修，厂家跟我说我可以帮你换配件，我帮你修，但是我退不了。这个他说这个声音是正常的，他说80%-90%这个型号都有这个问题，他是这么跟我说的。燃气锅炉上贴着威能厂家的400热线，记者注意到，虽然机器是新送来的，但上面的3个标签都卷边了。收到的东西就是这样卷的，然后我就没有，对，就是这样的。这个是因为那天打孔油很脏很脏，这外面的灰尘飞出来了。灰尘飞出来以后，我擦拭了一下，不小心把这个拿过去了。然后我也在看这个起得这么厉害，就尝试把灰尘擦干净一点。然后就这个时候我不小心过去一点，但是到这个程度为止都是它自然卷，收到就是这样卷的。我们已经看到您之前的这个来电记录反馈的问题了，女士。那这个问题呢，我们马上去核实处理。我们有消息之后会第一时间跟您电话联系。江女士说，之前她向厂家反映过问题，厂家那边都是交由经销商杭州金域暖通设备有限公司来处理。异响问题啊，前面我也跟他解释过，因为这个锅炉产品的话，它本身啊，它里面设计的它是一个那个金属的卡扣。然后你拉盖子盖盖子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阻尼感，就是有那种响声。这个是这个型号的这些机器都有的一个问题吗？都不是问题，它确实是都有这种声音存在。金域暖通的刘老板说，此前市场监督管理局联系过他找之前的老顾客拍了视频，机器在开合过程中都会出现这样的声音。那个标的话翘起是这样的，因为它是粘上去的。如果它生产的时间放的时间稍微久一点的话，它确实可能会有一点点翘起的情况，但是不代表这个锅炉它本身就是不是新的锅炉或者怎么样的。目前厂家那边给出了2个解决方案，一是给顾客价值1000元的前置过滤器，江女士不同意；另一个方案是将锅炉退掉。那你给我退多少？这是一个项目合同。我们退的话，那我们只能退这个锅炉的价格。锅炉的话，现在这个我们市场竞价的话，我们打上去的钱是1万块钱。对于这个价格，江女士并不接受。她说，当时威能水地暖系统报价单上，燃气锅炉的单价是10800元，退款的话就要按照10800元退。不过报价单上的总价是28000多，最终优惠后的价格是18650元，各项设备优惠后的价格报价单上没有体现。现场沟通后，双方没能达成一致。刘老板表示会再次向厂家反馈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